敦义先生，你没有任何闪躲，没有任何回避的空间。闹重话要吴敦义别再闪躲，因为刚结束的9合1大选，屏东竟然有30人被起诉当选无效，相当高比例还是中国国民党的候选人或者是当选人。中国国民党现在装着好像没有自己的事情，完全摆烂。黄国昌炮火猛烈，因为屏东选举陷入空前贿选风暴，晚上出去，明天早上就到了。包括屏东县议员潘淑珍卷入贿选案遭起诉，但还不止他。改动这是咱的甘蓝。所以，干嘛我嘛真纳闷。曾当过盐埔乡长的郑双全同样也涉嫌贿选。这次屏东检方大动作起诉5名县议员，还包括1名无党籍，甚至还有3名乡长、16名乡镇代表、6个村里长，一口气起诉30人当选无效之数突破历年纪录。黄国昌更在脸书 po 文呛下屏东县充斥着贪污贿选的腐败猪仔民代，这些垃圾民代真是屏东的耻辱。请问国民党还要回应什么吗？屏东县地方公职人员的选举，经本署向法院申请羁押，经裁准羁押共50人。屏东县议会才因为2014年周点论贿选案有8名议员要坐牢，2018选举后，屏东一口气30人遭提当选无效，再度创下不光彩的纪录。三立全黄大鹏、周凯台北报道。